我是 YY Break 的 Jerry， 今天我们为大家带来一个很好玩的视频，叫做羊猴大电影。其原因是因为我们不会拍定格动画，于是呢就成就了今天这个视频。好，我们先介绍这个电影的主角。一号在我们的左手边是猴子，在我们的中间是小羊咩咩，在我们的右手边呢是我们的蝙蝠侠大人，他为我们带来各种服务。最后呢，后面有一个乱入的群众演员，我们不知道他是什么名字，下次再介绍。好了，我们开始正式开拍。猴年到了，让我们把生肖的位置让给猴子。耶，不行不行。咦，小羊妹妹，为什么不行呢？因为我们不高兴，不赢的。今年是猴年，你说是不是，蝙蝠侠？可是，猴年到了，当然应该让给猴子，而不是让你羊一直做下去。啊，不对。为什么你老是爱唱反调呢？那算了吧，既然你一定要这样，今年就叫羊猴年好了。那好吧。你们都同意是羊猴年吗？同意。羊来了，猴来了。好，谢谢大家观赏。